好，今天为大家做一个技小车的第一课，我们就是说如何去发动这个车子。我们请新同学他上车去试试看怎样去发动。所以这个发动啊，技小车其实也要学啊，请他来踩啊，怎么去踩发动。来，哎，其实这个踩啊，太用力不行，太轻不行，所以踩不发。你再试试看，它有一定的刚好一个力道，一踩就发动了。好看，这新同学学得真好，一脚就踩发动了，非常的不错。哎，奇怪嘞，你车子已经到手那么多天了，怎么搞的？装备都没有，怎么回事？因为我想要找比较专业的代理商购买，一方面等级可以买的比较高，也比较安全。怪不得，当你拿这个车的时候，我有告诉你，台湾北中南网站都有。我说怎么这么多天了，今天呢，连装备都还没有。哦，因为已经订购了，所以因为还没有到，所以我目前也还在练那个熄火的基本动作。好，那既然没有装备来讲的话，那我们今天就熄火。那我们今天就因为没有装备，为了安全来讲的话，那车神就教新同学做这个没有发动的一些基本的一些平衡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就来教新同学，就是我们骑车第一课，就是这个把手的这个角度是相当的重要，很多人都不懂。那这个角度啊，其实新同学你可以看得到，这个角度就是从这个前叉跟这个地方成的一个角度，很少人会懂。所以说我现在这个角度已经给你调到是很好的一个角度，是也很适合你，是啊，应该你看出来这个角度是目前是最适合你的一个角度。是，其实现在很多台湾不懂这个。我们请问一下这个新同学，你现在是几公斤？82公斤。啊，82公斤。我们超过85公斤，就一定要去调整这个弹簧，或者是你在82已经接近3公斤了，弹簧也要再调整。是，一般车子它设定的差不多也是在70到80公斤。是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它可以去调整，看你是要加还是减。是，很少人也知道，不知道这个地方怎么调整。是，那如果在加跟减都没办法调整的时候，就要去更换弹簧。是，依据你的体重，好比说你是85，你是90，是100公斤，就更换刚好跟你体重相同的弹簧，然后这个油也要跟到去做调整。是。好，当这个调整完了以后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的离合器跟这个刹车这个角度，一般我们在调也是手再抓下去，这个抓下去最顺的位置，也不要太翘，也不要太低，是调到你最顺的位置。很多人弄得很低也不对，是弄得太翘也不对，是然后就调到这个位置以后，然后这个一定要锁紧。是，其实很多人都错误，这个不锁紧，都认为摔倒以后呢，它会比较安全，会不会把这个摔断？其实会摔死你啊！因为你这不锁紧的时候，万一你一碰到状况的时候，这个就滑掉，你抓不到离合器，抓不到刹车，反而是更严重、更危险。还有就是呢，你即使不锁紧啊，摔到了它还是断。是。哦，能停那么久，不错嘞。就练了1个多礼拜的时候，我们新同学练1个多礼拜都能平衡停那么久，真的是很不简单。有在练哦，现在还垫脚，你看这个刚才已经算停了很久了，所以说我们一切都是这个基本功非常的重要。新同学继续练平衡。好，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接下来还有很多的这个后面的避震器，还有离合器，还有很多很多的调整，亚洲车神会为大家接续的拍教学分享。有缘人像今天这位新同学，一通电话我叫他在现场，就将我的专业分享给他，然后拍成影片分享给所有喜欢玩技术车的人，与您分享。